今天要来做这个耳机，这个香港的定制的耳机，这种耳膜耳机呢，因为在舞台上表演呢，你一定要隔音好的，因为每个人耳膜是不同的，所以一定要选这种定制一个自己耳膜的大，就针对自己的耳朵去设计的耳机，超便宜的，你看1000块港币就有，来做一个。这一款的盒子了，我朋友之前做的呢，它是另外一款，所以盒子比较好看一点。我这一款的盒子这样子的，然后打开里面有一些它的工具，有一个布啊，跟个擦拭工具，然后这样的盒子，也算半硬盒啦。OK， 就这样子的一个，然后它送的是白色的这条线，比较软一点，我觉得普普通通，然后所以我就另外呢再换了一条好一点，稍微好一点的线。不过这个耳机呢还可以这样哦，可以拔掉以后呢，我可以接这种蓝牙无线的，这个是我 share 的，我刚刚可以拔下来，可以跟它一起共用，接下来然后我就可以变成蓝牙无线耳机。这个耳机呢隔音我倒是觉得普普通通，因为这个我是特价去做，也就1000块港币而已，1000块港币的定制耳机真的很便宜了。然后呢隔音好一点的会是半软半硬的，它的胶是有点软的，那隔音会比较好，但是呢价钱相对也比较贵。那我这一支其实音色来讲，我觉得就是不会说非常非常好，但是也不差了，跟比起我这215呢，我觉得是音色上是有比较好一点了。但是最让我觉得特别的是它的音场哦，它的分每个声音的位置分得很细腻，比这一支来的好很多。这一支的话呢，我之前都常用这一支，但是呢很多声音你会觉得就左右边，然后有些声音混在一起。那这一支耳机呢，它调音我觉得调得很好，它会分开每个声音不同的位置。当然对于耳机的音色这些见仁见智啦，不过我觉得1000多块在香港能够做的一支耳膜耳机是真的很便宜，可以试试看咯。戴起来就像这样子的， OK， 它是线是往后绕过来，然后这个可以丢在这个后面，然后藏在衣服里面，这样就看不见，就可以藏在衣服里面了，前面正面看就看不太到， OK。 但是呢我觉得我这个做的呢，我这一支是 3D 打印去做的，然后呢我自己觉得啊，我的左边是很服帖，但是我右边感觉总是有点不是很服帖，我要很用力塞进去以后，它会稍微的掉出来一点点，不过也没关系，因为呢这种东西做完本来就是会需要再去做微调的，所以呢假如你在国外定制的话，你要微调就真的比较麻烦一点。然后我这个在香港能找时间去香港再调一调看看会不会好一点哦，但是影响不会非常大了，只要稍微压紧一点点其实就 OK 了，只是变成不是像左边那么好，一戴进去马上就服帖的感觉了。